来源网络。一，放下面子。有时候我们低头是为了看准自己走的路，很多人认为自己已经过得还可以，不愿意去尝试新鲜的事物，很多东西都放不下，拉不下这个脸，最终死在面子上。二，放下压力。累与不累取决于自己的心态，心灵的房间不打扫就会落满灰尘，扫地除尘能够使淡然的心变得亮堂，把事情理清楚才能告别烦乱，把一些无谓的痛苦扔掉，快乐就有了更多更大的空间。三，放下过去，你才能过得更幸福。努力的改变你的心态，调节你的心情，学会平静的接受现实，学会对自己说声顺其自然，学会坦然地面对厄运，学会积极地看待人生，学会凡事都往好处想。四，放下自卑，把自卑从你的字典里删去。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成为伟人，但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内心强大的人。相信自己，找准自己的位置，你同样可以拥有一个有价值的人生。五，放下懒惰，奋斗改变命运。绝招就是把一件平凡的小事做到炉火纯青，就是绝活。提醒自己，记住自己的提醒，上进的你，快乐的你，健康的你，善良的你，一定会有一个灿烂的人生。六，放下消极，绝望向左，希望向右。如果你想成为一个成功的人，那么请为最好的自己加油吧，让积极打败消极，让高尚打败鄙陋，让真诚打败虚伪，让宽容打败贬狭，让快乐打败忧郁，让勤奋打败懒惰，让坚强打败脆弱，让伟大打败猥琐。只要你愿意，你完全可以一辈子都做最好的自己，没有谁能够左右胜负，除了你自己的战争，你就是运筹帷幄的将军。七，放下抱怨，与其抱怨不如努力。所有的失败都是为成功做准备，抱怨和泄气只能阻碍成功向自己走来的步伐。放下抱怨，心平气和地接受失败，无疑是智者的姿态。抱怨无法改变现状，拼搏才能带来希望。真的金子，只要自己不把自己埋没，只要一心想着闪光，就总有闪光的那一天。不要总是烦恼生活，不要总以为生活辜负了你什么，其实你跟别人拥有的一样多。八，放下犹豫，认准了的事情不要优柔寡断，选准了一个方向就只管上路，不要回头，立即行动是所有成功人士共同的特质。如果你有什么好的想法，那就立即行动吧。如果你遇到了一个好的机遇，那就立即抓住吧，立即行动，成功无限。九，放下狭隘，心宽天地就宽。宽容是一种美德，宽容别人其实也是给自己的心灵让路。只有在宽容的世界里，人才能奏出和谐的生命之歌。十，放下怀疑，心存疑虑，做事难成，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不要以自己的怀疑认定他人的思想，不要猜疑他人，否则只会影响彼此间的情谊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